王庭內景經，上清章第一。上清子瑕虛王前，太上大道育神君，閒居睿著作七言，散化五形變萬神。是為王庭曰內篇，琴心三疊母胎先，九氣影明出霄間，神蓋童子生子焉。是曰玉書可精研，詠之萬遍升三天，千災已消百病全，不但虎狼之兇殘，亦已卻老年永延。上有章第二。上有雲陵下關元，左為小陽右太陰，後有密戶前生門，出日入月呼吸泉。元氣所合列宿分，紫煙上下三掃雲，灌溉五華直靈根，七翼動流沖廬間。回子抱黃入丹田，幽室內明照陽門。口為章第三。口為玉池太和宮，壽宴靈液災不干，體生光化氣香蘭，卻滅百邪欲念顏。審能收之燈廣寒，晝夜不寐乃成真，雷鳴電擊神敏敏。王庭章第四。王庭內人服錦衣，紫華飛群雲氣羅，丹青六條翠綾柯，七芮玉若蔽兩飛。眾線金闕密書機，圓泉幽闕高吹霓。三田之中精氣微，嬌女窈窕為蕭輝。眾堂喚喚揚百威，天庭地關列苦根，靈台盤固永不衰。宗祠章第五。宗祠內神服赤珠，丹錦雲袍戴虎符，橫津三寸靈所居，引之翳屈自相符。天中章第六。天中之樂精謹修，雲澤嘅青玉帝遊，通利道路無中憂，眉頭華蓋覆明珠，九幽日月動空無，澤中有真常衣丹。審能見道無疾患，赤珠靈群華善燦，薛下應元生死案，出清入元義氣換，子若遇之升天漢。至道章第七。至道不凡缺全真，泥丸百節皆有神。發神倉華自太元，腦神精根自泥丸，眼神明相自應元，鼻神玉龍自靈堅，耳神空閒自幽田，舌神通命自正輪，齒神鵝風自羅千。一面之神中泥丸，泥丸九真皆有仿，方圓一寸處始終，內服紫衣非羅常。但施一步受無窮，非覺別住軀腦中，列位次座向外方，所存在心自相當。心神章第八。心神丹元自守靈，肺神浩華自虛成，肝神濃煙自含明，氣鬱道煙主俗清，腎神圓冥自玉英，脾神常在自雲庭，膽神龍耀自威名。六腑五臟神體精，皆在心內運天經，晝夜傳之自長生。肺部章第九。肺部之功似華蓋，下有童子在玉闕，七元之子主調氣，外應中樂備持位，素錦衣常黃雲帶，喘息呼吸體不快，急傳百元和六氣，神仙九事無災害，用之不以形不濟。心部章第十。心部之功年含華，下有童子丹元家，主息寒熱榮惠和，丹錦非常披玉羅，金靈珠帶坐婆沙，調血理命身不枯，外應口舌吐五華，臨絕膚之翼燈蘇，久久行之非太霞。肝部章第十一。肝部之中翠重女，下有青銅神公子，主諸關鏡聰明齒，青錦披常配玉翎，和濟雲柏津翼屏，外應眼目日月清，百療所中全武英，同用七日自充盈，誰絕念神死復生，攝雲環柏永無傾。腎部章第十二。腎部之功元陰譜，中有童子命上元，主諸六腑九翼元，外應兩耳百翼津，蒼錦雲衣舞龍幡，上至明霞日月煙，百病千災急當全，兩部水黃對三門，使人長生升九天。脾部章第十三。脾部之功屬戊己，中有明銅黃常履，蕭谷散氣攝牙齒，是為太倉兩名銅，坐在金合成九重，方圓一寸命門中，主調百谷五炷香，辟卻虛盈無病傷，外應赤澤氣息方，光華所生以表明。黃錦玉衣帶虎章，駐念三老子興長，長生高仙遠死殃。膽部章第十四。
膽部之宮六虎精，中有童子耀威名，雷電八震陽玉精，龍旗橫天擲火靈，主諸氣力攝虎兵，外鷹眼同鼻柱間，腦發相符翼驅仙，九色錦衣綠華裙，佩金戴玉龍虎紋，能傳威名成慶雲，亦使萬神朝三元。皮長章第15，皮長一尺掩太倉，中部老君字明堂，決字陵元名運康，字仁百病消谷梁。黃衣子帶龍虎章，長征益命賴君王，三夫我名神智通，三老同坐各有朋。或精或胎別執方，桃諧合然生華芒。男女回久有桃康，道父道母對相望。師父師母丹元香，可用傳師登虛空。殊途一會歸要中，閉塞三關厄故庭。含受金禮吞玉英，遂至不羈三重忙。心意常和至恩昌，五岳之雲氣彭亨。寶冠玉爐以自常，五營元堅無災殃。上島章第16，上島三元如連珠，落落明景照九如。五陵夜燭換八區，只傳內王與我遊。身披風衣咸虎符，一字不久聲虛無。方寸之中念深藏，不方不圓閉有窗。三神還精神方壯，魂魄內守不爭競。神生腹中咸玉當，靈住幽缺那得喪。臨條萬尋可任將，三雲自寧帝書命。靈台章第17，靈台鬱悶望王野，三寸二室有上下，間缺形位高元壽，洞房子極靈門戶。是昔太上告我者，左神公子發神語，又有白猿並立處，明堂金櫃玉房間。上清真人當吾前，皇常子丹氣頻繁，借問何在兩眉端，內合日月列宿塵，七曜九元貫生門。三關章第18，三關之中精氣深，九眉之內幽且陰，口為天關精神機，足為地關生命微，手為人關把性衰。約德章第19，約德三公傳元丹，太一流珠安昆崙，重重樓閣12環，自高自下皆真人。玉堂降雨盡元宮，旋機玉行色欄杆，瞻望童子坐盤桓，問誰家子在我身？此人何去入泥院？千千百百自相連，一一十十似松山。雲兒玉華合耳門，赤帝黃老與幾雲。三珍協須共房津，五斗換名是七元。日月飛行六合間，帝香天中地戶端，面部雲神皆相傳。呼吸章第20，呼吸元氣以求仙，仙公公子以可前。豬鳥兔宿白石原，結精玉包化生身。流胎子精可長生，三氣又回九道明。正一含華乃充盈，遙望一心如羅星。金室之下可不傾，言我白首反諧英。瓊室章第21，瓊室之中八數集，泥丸夫人當中立。長谷原香繞交泣，六龍散飛難分別。長生至慎房中急，何為死作令神泣？忽知禍香三靈沒，但當吸氣六子精。寸田尺澤可自生，若當缺海百毒傾。葉去樹膚失青青，氣亡亦漏非以形。專閉御境乃長寧，保我泥丸三奇靈。恬淡閉事內自明，默默不幹太宜平。確以匪事老福丁，私詠玉書入上清。常念章第22，常念三房相通達，動得事見無內外。傳授五牙不飢渴，神華執根六丁熱。急手精失勿妄竊，閉而保之可長活。喜自營中初不闊，三觀近在意隱括。虛無寂寂空中數，使營如是不當污。九室正虛神明合，傳師百念是節道。六虎修自密令故，行自傲長入雲路。自生章第23，自生之道了不凡，但修動元與玉篇，兼行營中八境神，24真出自然。高拱無為雲柏安，清淨神見與我言。安在子房為萬間，立坐室外3-5元。燒香結手玉華前，共入太室旋機門。高言恬淡道自圓，內事勿盼盡倒真。真人在己莫問倫，何處遠索求姻緣。隱影章第24，
隱影藏形與世殊，含氣養精口如珠，帶執性命守虛無，名入上清死六除。三神之樂遊隱居，宿剎遊傲無為憂，汝復一整百峰區，控駕三數成神霞。今年正位重玉餘，何不登山誦我書？鬱鬱渺渺真人虛，入山何難顧躊躇，人間紛紛臭倘魚。五行章第25。五行相推反歸一，三五合氣九九節，可用引地回八術，伏牛休缺羅品列。三名出華生死祭，洞房靈象鬥日月，赴約泥丸舞痴一。三光換照入紫室，能傳元真萬事畢，一身精神不可失。高賓章第26。高賓日月唔上道，屈而結輪善相補，乃見玉清虛無腦，可以回顏填血腦。口含檸芒葵五黃，腰帶虎鹿配金當，駕冊接生燕東蒙。圓圓章第27。圓圓上一雲拍練，一枝為物頗卒見，雖得至真此故免，至忌死氣諸畏賤。六神合集虛中現，結諸故精養神根，玉時金藥常元堅，閉口屈舌食胎津，使我遂練獲飛仙。仙人章第28。仙人道士非有神，即精戾氣以為真，黃銅妙音難可聞，玉書鋼簡尺單文。自若真人根金根，負甲持符開七門，火冰符逃避靈關，前昂後卑高下陳。執劍百丈舞錦幡，十絕盤空線紛紜，火靈貫燒墜落煙，安在黃闕兩眉間，此非枝葉實是根。紫青章第29。紫青上皇大道君，太元太和合事端，化生萬物使我先，飛升十天駕玉輪，晝夜7日思密眠，只能行此可長存，即功成練非自然，是由精誠亦由專，內守堅固真之真，虛中恬淡自至神。百谷章第30。百谷之實土地精，五味外美邪魔聲，臭亂神明胎氣靈，那從番老得還應。三雲忽忽拍眉傾，何不食氣太和精，故能不死入黃寧。心典章第31。心典一體五臟王，動正念之道德行，清潔善氣自明光，坐起吾軀共棟梁，晝日要景務閉藏，通利華精調陰陽。經歷章第32。經歷六合引卯酉，兩腎之神主延壽，轉降色鬥藏初九，知紅手痴可無腦，知白見黑急楚手。肝氣章第33。肝氣鬱勃清且長，羅列六腑生三光，心精意專內不傾，上合三焦下欲張。元液雲行去臭香，自當發始練正方，取津元應入明堂，下蓋喉嚨神明通。坐代華蓋遊貴經，飄搖三帝直清涼，五色雲氣分清沖，蔽日內面自相望，使心諸神還相崇。七元應華開命門，通利天道傳元根，120年猶可還。過此首道成甚難，唯待久轉入平丹。要復精師傳七元，日月之華救老殘，肝氣周流中無端。肺之章第34。肺之為氣三焦起，視聽幽冥後童子，調理五華精發始，36煙玉池裏，開通百脈血液池，顏色生光金玉澤，此堅發黑不知白，全似真神脈絡絡，當益子宮有坐席，眾神合會轉相索。隱我章第35。隱藏與蓋看天社，朝拜太陽樂相呼，明神百威正辟邪，皮神還歸是為家。擔養靈根不復膚，閉塞命門寶玉刀，萬神方造壽有餘，是為皮建在中宮。五臟六腑神明王，上合天門入明堂，手持全紅頂三光，外方內元神在中，通利血脈五臟風，骨青筋赤水如霜，皮垢七竅去不長，日月列報切陰陽。兩神相會化玉漿，淡然無味天人涼，子丹進讚熬正王，乃藥郎高及玉霜。太上隱還太素瓊，蓋益八翼腎受精，伏於太陰見我形，陽風三元出此清，仿佛之間至清靈，
坐於標台見赤身，日域希真仰華榮，內面沉默練五形。三氣徘徊得神明，引龍遁之雲狼鷹，可以充機試萬靈，上蓋圓圓下虎章。沐浴章第36。沐浴勝潔氣肥分，入室東向重浴篇，約得萬片二字仙，散發無欲以長存。五味皆至正氣環，疑心寂靜充梵淵，過數已不體神精，黃華玉女告子情。真人嘅智士六丁，即受引之大動經，十毒四拜朝太上，先謁太帝後北向。皇庭內經欲舒暢，受者藥師受者盟，雲錦鋒羅金樓前，以待割髮肌膚存。攜手登山撒翼丹，金書玉境乃可宣，傳得審受告三官，密令七祖受冥患。太上微言至神仙，不死之道似真文。皇庭內景經。